接下来我们有请中国侨联副主席朱义龙先生向大会发表讲话。 Now let's welcome Mr. 朱义龙, Vice Chair of Overseas Chinese Federation of China to give us a speech. 今年是中国与加拿大建交48周年，也是双方建立战略伙伴关系13周年。近年来，中两国领导人举行多次会谈，取得了一系列重要成果，将两国关系推向新的高潮。中国连续多年成为加拿大的第二大贸易伙伴、第二大进口来源地和第二大出口市场。双边经贸合作保持良好发展势头，经济联系不断加强。正是在这种背景下，我们共同举办第四届加中投资峰会才更显其特殊意义。我相信通过这次峰会，与会三界人士广交朋友，一定会为中加民间企业家的合作锦上添花，在合作共赢的道路上跨出坚实的一步。拥有众多侨胞是中国的重要优势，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高度重视发挥归侨侨眷和海外侨胞的作用。习近平总书记指出，长期以来，一代又一代海外侨胞秉承中华民族优秀传统，不忘祖国，不忘祖籍。中国侨联是旅居世界各地的海外侨胞在中国共同的家。上个月初，来自中国各地近1300名归侨侨眷代表，以及来自5大洲110多个国家的近700名海外侨胞齐聚北京，出席第10次全国归侨侨眷代表大会。这次大会是新时代的侨界盛会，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对广大归侨侨眷和海外侨胞的亲切关怀和殷切期望，使海内外侨界倍感振奋和鼓舞。一直以来，中国侨商联合会和加拿大有关商会及华商组织关系密切，往来频繁。中国侨商联合会与加拿大有关机构曾先后在北京、温哥华、多伦多成功举办过3届加中投资峰会，促成一系列合作成果，受到两国政府有关部门的重视，为促进两国民间经贸合作交流发挥了积极作用。这次中国侨商联合会组织了几十名知名侨界侨资企业家出席峰会，与加方工商界洽谈合作，目的就是推进中加企业界的合作共赢。各位嘉宾，习近平总书记指出，中国发展离不开世界，世界发展也需要中国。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不仅是国与国之间的事，更需要世界各国人民普遍参与，包括旅加侨胞在内的遍布世界各地的华侨华人，既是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重要参与者、贡献者，也是共享者和受益者。中国与加拿大虽远隔重洋，但两国关系友好，经济互补性很强，合作潜力巨大，双方完全可以互相尊重，求同存异，加强合作。我真诚地希望在座的企业家朋友们通过这次峰会结识新朋友，找到新项目，深入洽谈，合作共赢，共同为中加两国人民的友谊和经贸发展，为世界经济的复苏做出新的贡献。祝第四届加中投资峰会圆满成功，祝各位嘉宾、各位侨胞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
Thank you. A big round of applause to Mr. Zhu Yilong. Thank you for such a thorough briefing on the policies which Chinese government has been giving out and providing to overseas Chinese and overseas business owners.